沈女士，你看这里，1、2、3，3胞胎，每个月3000块的生活费，我拿什么养活3个吞金兽？1个亿离婚。1个亿，一生一世花不完。沈女士，你冷静点，你现在怀孕4个月，不能大幅度运动。林家医生，你说1个亿够不够把3个孩子养到博士毕业？你先躺下，要不要我叫心理科会诊？不用会诊，姐妹，我是高兴的。石婉棠，你别闹，闹也没用。谁闹了？我现在就能签，你把协议发我，我人在医院，顺便公证。眼神，他是不是受刺激傻了？顾思瑶，你怕是不知道，我这3年最大的刺激就是每个月那3000块生活费。现在你男人亲自把1亿送上门，我感动的想给他立个长生牌位。1个亿，3个孩子，平均1个孩子3300万，够了，绰绰有余。你刚才同意离婚了？他给1个亿，你就这么答应了？不然呢？让我哭着挽留他。婉棠，你肚子里还揣着3个，所以我才答应的这么痛快。3个孩子1个亿，从此老死不相往来，这笔账我比他算得清楚多了。你不怕他反悔？他要是反悔，那就什么都别谈了。行，先做完检查，3个都好好的，你别操心。崽们，你们爹今天亲手递了一把钥匙，咱们出去了。你一个人来？我请了律师，他稍后到。石婉棠，你真没什么想说的？财产分割这里1个亿打到哪张卡？你就关心这个？难道你想让我关心别的？孩子的事儿，孩子跟我，协议上已经写清楚了。你一个人养得过来吗？有1个亿，够了。婉棠，我看过了，没问题，可以签。3年的苦药水，3年的冷板凳，1个亿买断，我不亏。沈婉棠，你是不是疯了？你小声点儿，你要把我仨孩子震出来。你居然直接答应了，1个亿你就卖了？你知不知道裴彦生的公司估值多少？你该分的绝对不止1个亿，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季晓彤，你听我说。你说，我看你能说出什么花来。他的公司估值再高，打起财产分割官司来，少说耗个1、2年。1、2年之后，我孩子都会叫妈了，我没那个时间陪他好。可是，而且他不知道3胞胎的事儿。你没告诉他？他让我离婚的消息发过来的时候，我正在做 B 超，他连我怀了几个都不知道就要离婚。你猜他知道以后会是什么反应？你要用孩子要挟他，让他大出血？不，我说我1个都不给他。离婚协议上写清楚，孩子全归我。他给1个亿买断，等他以后知道是3个，我就看他的表情包。沈婉棠，你太狠了，绝了！不是我狠，是他蠢。3年了，这套300平的大平城里，属于我的东西就这么点。毕竟婆婆立过规矩，不许乱花钱，不许出去工作，每个月3000块的生活费，还得感恩戴德。以后我就有钱了，再也不用这样了。你在家？收拾东西。石婉棠，你真不打算挽留一下？裴彦辰，你出1个亿让我走，我如果挽留你，你是不是就不给钱了？你就只在乎钱？你不也只在乎你的白月光吗？咱俩扯平了，你追的真爱，我数我的钱，各退一步，海阔天空。石婉棠，我没想到你是这种人。明天下午2点，你订的那个律所，我准时到。还有什么需要我带的吗？你就真的一点都不难过？难过？3年前新婚第1个月，你连续加班2周不回家，我问要不要送饭，你说别去公司丢人。那时候我难过过。你妈逼我喝那碗黑乎乎的催孕药，我吐了3次，你坐在客厅打游戏，连耳机都没摘。那时候我也难过过。还有一次我发高烧到39度7，给你打电话求救，接通后我听见的是顾思瑶的笑声。难过，3年前就难过完了，现在一点都不。裴彦深，你要是因为我不哭不闹就想反悔，那大可不必。你出1个亿是你的选择，我痛痛快快的走也是我的选择。大家都是成年人，别搞得跟电视剧似的。我没想反悔。那就这样，明天见。好饿。以前3000块的生活费，连外卖都舍不得点，但现在马上就是身价过亿的女人了，宠自己一下怎么啦？宝贝们，多吃点，你们爹明天要给我们一笔巨款，等妈有了钱，给你们每人买一套学区房。
我选择理解为他们在鼓掌。沈女士，您来了。对，我来签字。哦，请这边坐，会议室已经准备好了。好嘞。你就不能正式一点？开始吧，沈女士，我为您宣读核心条款。财产分割方面，甲方一次性支付乙方人民币1亿元整。离婚真是太正确了。乙方放弃甲方名下所有房产、车辆、公司股权的分配权利，子女抚养权归乙方。孩子归你。你确定？确定。你应该很清楚，我不需要一个拖累。拖累？他甚至不知道肚子里是3个。沈婉棠，你真是个天才。好，我没有异议。沈婉棠，你能不能有点什么？好了，你签吧。两位稍等，我去做最后的手续盖章。沈婉棠，你有没有想过，如果你当初对我好一点？裴延生，1个亿到账周期多久？3个工作日。好的，辛苦了。裴延生，谢谢你，真心的。自由的味道。迫不及待来接收胜利惩罚了。他以为我会哭着出来，以为我会狼狈不堪，结果痛快。1个亿到账，接下来该怎么花才不算辜负这笔钱？先建档，找全市最好的妇产科，3胞胎不是闹着玩的，医疗团队必须顶配。再换一套大点的公寓，采光要好，离医院要近。你是不是全市最有钱的孕妇？小声点儿，我还要低调过日子呢。低调个屁！你现在是不是该给仨娃买学区房了？不急，先做个全面产检。第一，找最好的妇产科医院建档，3胞胎生产风险比单胎高很多，我需要最专业的医疗团队。第二，找个好点的公寓，养胎安心。第三，沈婉棠，妈，不对，钱女士，有什么事儿？沈婉棠什么意思？你跟小离了婚就翻脸不认人了？我告诉你，肚子里是裴家的种，你生不许给我们。钱女士，离婚协白纸黑字写着，孩子抚养权全归我。你有意见的话，找你儿子，找你的律师，别找我。我们裴家的后代怎么能跟着你一个被扫地出门的女人？钱女士，第一，协议上签过字了，具有法式效力。第二，您儿子亲口说孩子是拖累，他不要。第三，您逼我喝了3年的药汤，我到现在胃都是坏的，孩子能平安到赛全靠我自己命硬，所以这个孩子轮不到您来抢。沈婉棠，你别以为拿了1个亿就能耀武扬威，我告诉你，顾思瑶才是配得上我们小野人。我操，
你前婆婆也太不要脸了吧！当初逼你喝药的时候，怎么不说你是陪家人？人嘛，都是需要你的时候你是家人，不需要了你就是外人。那他要真来闹怎么办？他不知道是3胞胎，等他知道的那天，那天怎样？那天他估计会疯。为什么？因为裴燕说不要孩子，是1个的时候不要，现在是3个，3个裴家的后代被他亲手牵送走。你觉得钱文知道以后会是什么反应？你这是杀人不用刀啊！我只是没说而已，又不是我骗他，是他压根没问。一个从未去过产检的丈夫，一个连老婆怀了几个孩子都不知道就敢签离婚协议的男人，活该。宝宝们，跟着妈妈，以后咱们就只剩下吃睡数钱了。沈女士，您的同城快递。谢谢。裴燕生，你们可真够赶的，生怕晚一天这戏就唱不下去了，是吧？这俩人是不是有大病啊？给你发这个是想干嘛？存心恶心你啊？不，我觉得是顾思瑶的主意。他图什么？图显摆摆，他想让我亲眼看看他们有多恩爱，想看我痛哭流涕，想让我后悔失去裴太的宝座。那你后悔了吗？我后悔没早点离，耽误我拿1000万的利息。你去不去？去，真去啊？当然去，前夫请客，随礼都省了，免费看一场大戏多划算。你要不要太猛了？万一他们全家在宴会上合伙为难你呢？他们为难我什么？我现在是单身有钱孕妇，我去吃个席怎么了？请柬可是他们自己死皮赖脸发给我的。你说，如果带着这个肚子出现在他的订婚宴上，顾思瑶会是什么表情？裴燕珍会是什么表情？又会是什么表情？绝了，姐，我彻底了，我陪你一起去，我给你当保镖，谁敢动你，我撕了谁。不用，有些戏主角得独自登场，效果才最好。沈婉堂，您是沈婉堂女士啊？对，请柬在这儿。那是不是裴燕生前妻？真来了，她怎么好意思来？你看她肚子，护士怀了还怀着孕。在这个美好的日子里，我们共同见证裴燕生先生与顾思瑶女士的订婚之喜。你是裴燕生的前妻？你这是怀孕了？离婚前怀的？是。孩子是裴燕生的？是。吃吗？3胎又买双人的，加一个单人的，这个品牌不错。怀了3个，这胃口简直像个无敌蛋。沈婉堂，钱女士，有何贵干？你来干什么？你还嫌不够丢人现眼吗？带着你那个肚子，赶紧给我滚出去！别在这让人看笑话！你们邀请我来的呀，钱女士。怎么，现在又反悔了？那是思阳不懂事！你算个什么东西，也配在这里？看谁的笑话？您儿子前妻怀着孕来参加他的订婚宴，丢人的是我吗？钱女士，我只是来吃个席，您如果觉得不方便，大可以现在就让保安把我请出去。在这么多宾客面前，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把您前儿媳一个孕妇轰出去，
敢吗？你等着。真好吃，5星级酒店的自造餐就是不一样，比3000块1个月的日子强太多了。出来。走吧。发生什么事变大，不要过去瞧一瞧，是谁的心跳在乱炸？你到底想干什么？吃饭。沈万堂，你今天来就是存心让我难堪的，是不是？裴延生，请柬是你们发的对吧？你发请柬给前妻，让前妻来参加你的订婚宴，然后前妻真的来了，你又觉得他在故意恶心你，你有没有觉得这个逻辑有点好笑？那思瑶，我知道是顾思瑶的主意，他想让我看你们多幸福，想让后悔。可问题是裴延生，我不后悔，我一点都不后悔，我甚至得感谢你。你到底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1个亿到了，协议签了，还是我的了。你和顾思瑶过你们的好日子，我带着我的孩子过我的好日子，互不相干。今天来单纯是因为你们请了我，我不来显得我小气。你真的不在乎了？一点都不。一点都不。协议上写了，归我，你签了，别跟我扯别的。我妈，你妈的想法不重要，法律文件上是你不你妈的。没别的事，我走了。你的客人还等着你呢，新娘子也等着你。对了，佩佩眼神，你有没有想过，如果当初你对我好一点，哪怕只好一点点，你是的可能远比1个亿要多。像在沙漠里迷路的人，第一次走错吧，走吧。饿了？行吧，带你们去吃火锅。沈万万堂，你这是我差，等以为那一个成不了好都住。你吃了？估计在犯迷糊呢。唉，清静了。这才是有钱人该过的日子啊！日子平静的过到了第6个月，肚子大的像揣了3个西瓜，有钱有闲无老公，人间清醒醒。小童今天来的挺早，真不等。你怎么找到这儿的？我让人查的。有事？你的肚子怎么这么大？吃多了。沈万堂，你到底怀的是几个？1个啊。不可能，我见过怀孕6个月的女人，没有你这么大的。裴燕神，我们离婚了，我肚子多大跟你有什么关系？孩子是我的，孩子归我，协议上写了，我有权知道。你没有。当初是你说孩子是拖累，不要。我问你确不确定，你说确定，白纸黑字签了名。现在来问我怀了几个，裴延神，你是不是觉得全世界都得围你转？你想要的时候就有，不想要的时候就扔。走吧，别再来了。
再来我报警。如果是双胞胎或者更多，你一个人怎么照顾得过来？用钱啊。你给了1个亿啊，裴总，忘了？对不起。3折婴儿床摆成什么形状好呢？扇形还是一字排开？要买那种可以拼接的，等以后大了还能改成儿童床。日子还是那么平静，有钱真好。3个小家伙挤在一起，这腰真是越来越酸了。陌生号码，上次是钱碧云，上上次是顾思瑶，这次又是谁？喂，哪位？请问是沈婉棠女士吗？我是。沈女士您好，我是何家律师事务所的赵律师，受裴彦深先生委托，想和您商谈关于婚生子女抚养权变更的事宜。你说什么？裴彦深先生希望重新商子女的抚养权问题，他愿意。赵律师，您说，你回去告诉你的当事人3件事：第一，离婚协议具有法律效力，抚养权归属已经明；第二，如果他想打官到底；第三，他当初说孩子是拖累，法庭上见的时候，我可以放给法官听。沈女士，裴先生的意思是，他愿意在经济上给予更多。不需要，我有钱。好的，我会如实转达。打扰了。不是害怕，是气的。裴彦深，你不要的是扔得干干净净，1个亿打发了。现在该是那天看到我的肚子就要反悔。你真以为这世界是你家开的？怎么了，婉棠？大白天的找我？季建通，帮我推荐一个打家事官司特别厉害的律师。怎么了？裴彦恒那个渣男要抢孩子？我操，狗东西！我表姐夫的同事姓方，方浩然，专打这种婚姻抚养纠纷，从没输过。我立刻把联系方发你。谢谢。沈婉棠，你别怕，你有录音有协议，他翻不了天。我不怕，我真的不怕，我只是觉得可笑，也觉得庆幸。庆幸当初签协议的时候，我把每一个字签都看协议，他妈也不会不让他是签。庆幸根本不知道是继承口袋。裴彦深的公司值40多亿，3个裴家后代的分量远不止1个亿，他后悔了。一定后悔的肠子都产检。但凡他当初问过一句几个孩子，但凡他能有念念做丈夫做父亲，他就不会签的协议。可是他没有，3年他从来没有，所以活该。沈女士，您放心，这份协议是双方自愿签署的，不存在胁迫、欺诈的情形。对方如要变更抚养权，需要证明您不适合抚养孩子。但就目前情况来看，您经济条件充裕，身体状况良好，有固定住所，没有任何不良记录，他没有任何胜算。那他如果硬要打这个官司呢？孩子归你，我不想带个拖累。他当庭说孩子是拖累，这个录音一放出来，法官对他的印象就彻底毁了。那他能怎么办？大概率不会真的起诉。打这种官司对他的企业项损害极大。一个抛妻弃子又反悔抢孩子的总裁，他的律师如果有脑子，会劝他庭外和解。如果他庭外和解呢？那得看他开什么条件。不过以您现在的状态，您需要跟他和解吗？不需要。方律师，如果他真起诉了，麻烦你全力应对，钱不是问题。没问题。乖，别闹，你们爹蹦跶不了几天。听说顾思瑶脾气大得很，动不动就摔东西，而且他花钱也狠，3个月买了2000多万的珠宝，那不挺配的吗？一个不把钱当钱，一个不把人当人，天造地设。你是真不在乎了？真不在乎。裴彦深这个人，从我签完离婚协议那天起，就从我的人生里彻底删除。现在我是这里只有3件事：我自己，我的3个宝，还有数不完的钱，多好。发生什么事变大，要不要过去瞧一瞧？
沈婉棠，快看微博热搜！分手了？往下看，往下看，网上都传疯了，说是裴艳深拒绝在婚前给顾思怡的公司注资5000万，两人直接撕破脸了。你什么反应？就一个喝，不然呢？跟我有什么关系？跟你怎么没关系？你想啊，他和顾思瑶分了，他肯定又要来找你了。找我干什么？复合啊！季晓彤，啊？你觉得我疯了？对，我糊涂了，你不可能回去。不可能，他和谁在一起，跟谁分手，都跟我没关系了。我现在只关心一件事。什么？下周的产检数据好不好？3个孩子能不能平安出来？会的，一定平安的。一切都在正轨上。我不需要裴延深，不需要去要顾思维，不需要那个冰冷的3000块1个月的旧世界。我有我自己，有我的3个宝宝，有我的1个亿，够了。沈女士，醒醒，准备做术前准备了。准好了吗，妈妈？看镜头。我昨晚兴奋的3点才睡着，管他们出来像谁，肯定都好看。那必须的，走，干妈陪你上战场。先生，您不能进去，前面是手术重地。让开！我是孩子的父亲。沈婉婷，麻烦了，开始吧。沈女士，外面那位先生需要让他进来陪产吗？跟我没关系，他不是我丈夫。我的紧急联系人是季晓彤，门口站着的那女的。明白了。宝贝们，妈妈来接你们了。沈女士，看看宝宝们，真好看。恭喜沈女士，1个小时07分钟，3个宝宝都很健康，老大老二是男孩，老三是女孩。谢谢。外面那个人呢？还在走廊蹲着呢，护士不让他进来，他急得在外面转圈，活像热锅上的蚂蚁。他知道了？知道什么？3个的事儿，应该还不知道。护士没跟他说，我也没跟他说，他只知道你今天手术。好，让他知道吧。你确定？确定。让他知道他亲手牵掉了3个孩子，让他自己消化去吧。我直接告诉他，不用那么直白。你就跟他说母子平安，母子们，母子们，重坐在闷上。裴先生是吧？沈婉棠让我跟你说一声，手术很顺利，母子们都很平安。你说母子们？3胞胎哦，2男1女。恭喜啊，裴先生！哦，不对，你们已经离婚了，好像不该恭喜你。裴艳深，3个裴家后代，你亲手牵走了，1个亿打包价，平均3300万1个，便宜你了。睡吧，从今天开始，你们只有妈妈，妈妈1个人就够了。3个，真的是3个！
沈万堂，我能抱一下吗？不能。沈婉堂，你别太过分，那是我裴家家的孙女儿。钱女士，协议上白纸黑字写的清楚楚，抚养归我。你的律师也已经确认过了，你们没有任何胜案。我最后跟你说一次，你有你的心声和我有我的心声说，我们之间唯一的联系那份离婚协议已经执行完毕了。你给了钱，我签了字，孩子归我，银货2箱。如果你还来纠缠，你敢来一次，我就把你亲口说孩子是拖累的那段录音往网上发一次。你的企业承受得起几次舆论风暴，你自己掂量。走啦，宝贝们，妈妈带你们回家。你刚才吃了，本来就帅。3年了，从嫁进裴家那天起，我就在等裴燕生看我一眼，等钱巧云给我一句好话，等那个家给我一点温度。等了3年，什么都没等到，3000的生活费，喝不完的苦药汤，和一个从来不回家的丈夫。现在我什么都不用等了，我有我自己，有3个攥着我手指头不松开的小家伙，有花不的钱，就自由，够了。你真的一点都不心软？心软过？什么时候？3年前。心软了3年，够了。到家了，给你们取名字，叫什么？有想法了吗？老大叫苏念安，老二叫苏念平，老三叫苏念婉。为什么叫念婉？念及过往，一切不晚。好名字。他们什么都不知道，不知道妈妈曾经被困在冰冷的婚姻里3年，不知道爸用1个亿把他们买断了，不知道奶奶逼着妈妈喝了3年的苦药。他们只需要知道一件事：妈妈在，妈妈永远在，这就够了。婉堂，我知道错了，我不该冷落你3年，不该听我妈的话，更不该在顾思瑶回来的时候动摇，最不该的，我已经把顾思瑶的订婚取消了。我也跟我妈吵了一架，警告她绝不许再打扰你和孩子。我想弥补，我想回来，我想做一个真正的父亲。沈婉堂，给我一次机会。鸡炒吃户买3送1，冲！日子正好，一切都刚刚好。沈小姐，这是大平层的全款购房合同，您核对一下产权人信息，如果没问题，在这里签字就行。好。糖糖，我刚把3个房婴儿都检查了一遍，顶配就是顶配，恒温系统、新风系统全开着，一点倒都没有。辛苦了，剩下的手续麻烦你跟进。您放心，绝对办妥。沈太太，我们团队已经熟悉了各个房间的布局，念安、念平、念宝宝的作息表我们也排好了，保24小时无缝接接。叫我沈小就好。好的，沈小姐。张姐，你们可是业内金牌，这3个宝贝就拜托你们了，钱不是问题，但一定要上心。这是他们真正的家，一切都要最好的。李姐，念安吐奶了，快把温毛巾拿过来。来了，哎呦，隔壁念平怎么也哭了？张姐，念完有点发热，我看看。
37度8，低烧。沈小姐别急，我马上准备温水擦拭和退热贴，我来守着她，你去帮李姐安抚那2个。沈小姐，3个宝宝都睡熟了，念晚的体温也降下来了，您喝点热牛奶，早点休息吧。谢谢你，张姐，你去歇着吧。眼神，这个江景真好看。这只是个开始。国际私立儿科3年上门服务，还有这3个小家的千万级高端医来险，婉棠，你连眼睛都不眨一下。确认无误，结账。痛快！刚才这几下够裴燕给你发几百年的生活费了。是啊。以前在裴家，每个月拿着那3000块钱，连买罐好点的孕妇奶粉都要算计半天。那时候我就在想，以后孩子出生了，难道也要跟着我这种委屈？都过去了，现在咱们有的是底气。现在我随手就能给他们最好的保障，这种不用看任何人脸色的感觉，确实很好。是李太太以前裴家那个太太圈里的，她找我干嘛？姐，开免提。喂，李太太，有事直说。季晓彤，是我。婉棠到底搬去哪儿了？3个孩子开销那么大，她一个女人怎么撑得住？你告诉她，只要她肯低头，裴家可以出钱。钱老太太，您省省吧。婉棠刚给3个宝贝刷了几百的顶级医疗和早教套餐，连眼皮都没眨一下。你们裴家那点3瓜2枣，还是留着给顾思买江景房吧，别来沾边。哼，想借着关心的名义来探底，门儿都没有。犯不着跟他生气，他现在越是急着打听，越说明他无计可施。就是，我看他们裴家现在连咱们的门牌号都摸不到，急死他们。钱不是用来向他们炫耀的，那是用来干嘛的？是用来给念安、念平和念婉筑墙的。这道墙越高，裴家就越可能越界。我要用这些钱把他们所有的安全感都落到实处。你说的对，不过婉棠，既然这钱是孩子们的护城河，咱们就得长久打算，光放在卡里吃利息可不行。你的意思是，咱们得找个靠谱的机构，把这笔钱做个家族运托，彻底和海河天塌下来，谁也动不了这笔钱分毫。好主意，这件事儿提上日程。沈小姐，这是为你3个孩子量身定制独立信托方案，总计2000万，分别注入3个独立账户。资金隔离的具体效力能做到哪？绝对隔离。这笔钱从法律意义上已经完全剥离你成为独育你和任何各印3副财产。说点我能听懂的，意思是就算以后有人想打这笔钱的主意，1儿都没有。没错，无论未来发生和债务纠纷、外部追诉，甚至极端情况的破产，这笔钱都绝对安全。而且，唯一他们的教育、医疗、丙等的3个孩子，除了云和基本生活开销，任何人，包括你自己在内，都无权挪用这笔资金。我要再加一条。您说。条款里必须明确排除生父方的一切介入权，哪怕将来对方以任何身份要求代管、查阅或者干涉这笔基金，律所和信托机构都要直接驳回。沈小姐，从法律角度讲，加上这条，就等于向裴家宣告彻底的财产切割。一旦生效，裴家不仅动不了这笔钱，连过问的资格都没有。对方如果知道，可能会有非常激烈的反应。要的就是他们没资格，买就这2000千万，买的就是他们永远没资格。恭喜！从现在起，3份信托正式生效，3胎的财产命脉已经被法律牢牢护。以前总觉得在卡里才踏实，现在才知道落在黑身上才是给孩子最稳的底。这下好了，裴家也别想从孩子身上找到了半个经济突破口。我让助理立刻去走银行和公证的备案程序。加急备案，走最高保密级别。明白，方律。对，是方律的加急件，客户沈婉棠设立3份儿童独立信托，总金额2000万。附加了特殊条款，生父方龄权限完全隔离。对，今天必须走完流程。2000万给3个刚出生时的孩子建独立信托，他沈婉棠哪来的胆子和盘算这些？裴总，法务那边确认操刀，消息在圈子里已经传开了。太太沈小姐，她不仅把钱卡附加款，附加条款无非就是想多要点抚养费，逼我低头。把文件给我。本信托资产及收益，彻底排除生父裴燕申之任何干涉、代管及继承权。彻底排除，
他这是要把我跟孩子切得干干净净。方律师做得很绝，哪怕你以后想探视，也必须提前1周向信托委员会和监护人提交书面申请，且必须在指定地点时间后。好一个沈晚朝，拿我像防贼一，他真以为找个律师就能把我挡在门外？林家医生便这么说，孩子医疗记录拿到了吗？林医生拒绝了，他说沈小姐签了最高级别的隐私保护协议，任何非监护人都无权查阅。那就去找季晓彤，她不是沈婉堂最好的闺蜜吗？开个价让她透点口风。季小姐，她我们派去的人骂了一顿，说就要去网上曝光您当年每个月只给3000块生费的事。方浩洋那边呢？法务部找不到他合同里的漏洞。方律师是业内顶尖，这份信托简直是铁桶一块。裴总，从法律层面上，您现在对那3个孩子没有任何介入的权利了。3年前，新婚第1个月，他大老远跑来公司给我送饭，我嫌他丢人，把他赶了出去。他发着39度的高烧给我的打电话求救，我却在江景豪宅里陪着顾思瑶。晚堂，你是不是早就把心磨死了？法律和孩子这条路走不通，那我就换条路。既然你要做自己的事业，我们总会在商场上碰面的。晚堂，看这小娘打起的样子太萌了，我给加个小星星特效怎么样？不用太花哨，自然点就好。我本来也只是想个念想，记录他们的成长，留个念想。你现在可是手握1亿现金的富婆，这视频发出去，说不定能成大网红呢。到时候让裴家些人看看你离开他们过得多好。我不需要向他们证明什么，这只是我自己的生活。行行，你最清醒。不过说真的，这视频剪出来，画面太温馨了。你看这光线，这构图，简直是母婴大片儿，是挺好的。叫念婉吧，以她的名字命名。好名字，念婉，听起来就有故事。我这就上传，搞定。第1条内容正式上线，接下来就看网友们反应了，顺其自然吧。万堂，你火了！怎么了？一惊一乍的。你看这数据，播放量破100万了，评论区都炸了。这么快？是啊，大家都在夸你漂亮，夸宝宝可爱，不过也有一些不和谐的声音。意料之中。这些人怎么这样？什么都不懂就在这乱喷。婉堂，你别理他们，我这就去跟他对线。不用，他们说的也没错，我确实是单亲妈妈，也确实离开了豪门。那你就任由他们这么说，我靠自己的本事过日，有什么好怕的？他们想看笑话，我就偏要活得漂亮给他们看。婉堂，你真的变了。以前在裴家，你总是忍气吞声，现在你终于活出了自己。因为我现在有了他们。大忙人，喝口咖啡歇会儿吧。谢谢。怎么样？今天又有多少合作邀约？很多。母婴品牌、生活方式品牌，甚至还有一些投资钩。哇塞，你这简直是坐火箭啊！从全职菜到品牌主理人，这才几天时间？这只是个开始。我要把念婉做成一个真正有影响力的品牌，我相信你一定能做到。对了，我刚才查了一下核账户，发现有一笔匿名赞助款打进来了。匿名赞助款多少？50万。50万？没有留下任何信息吗？没有，只写了支持念婉品牌发展。会是谁呢？沈小姐，你让我查的那笔50万匿名赞助资金链我已经理清了。说结果。这笔钱表面上一家名为新婚创投的空壳公司打出来的，但我顺着资金流向层穿透，查了3层控股关系，最终的实际控制人指向了远洋资本。远洋资本？对，裴彦生名下的全资子公司。这笔钱是他绕了几个圈子，以赞助的名义打进你账户的。他还真是换个马甲我就认不出来了。从法律角度来说，这笔钱属于无偿赠与，你手下也没有任何法律风险。但考虑到你们之前的纠纷，我建议你慎重处理。退回去，1分不少的退回去。原路退回？对，原路退回。我沈婉堂现在不需要他裴彦生的1分钱，更不需要这种见不得光的施舍。好，我已经通知财务，立刻退款手。裴彦生，你以为用钱就能买回一切吗？3年的冷漠，3000块的生活费，你欠我的早就那1亿买断了。现在我们之间只有银货两清。沈婉堂，你非要这么绝吗？裴总，财务那边说星辉创投刚收到笔50万的款，备注是……我知道了，出去！他连我最后的一点好意都要拒绝的这么彻底，
隐蔽手段行不通，用钱铺路也被他封死了。既然暗的不行，那就只能明着来了。沈婉棠，我欠你的，我会亲自去还。你来干什么？小童，我来找婉棠，我知道错了，我想当面跟她道歉。道歉？裴大总裁，你是不是走错门了？这里没有需要你道歉的人。小童，你要见见他，是我忽略了他，是我不对，我不该每个月只给他3000生活费。我还有脸提？晚上发烧快40度的时候，你栽培你干妈，现在跑来装什么神情？我知道我混蛋，但我现在真的想弥补。这盒子里是弥补？用钱吗？晚堂现在缺50万，你明明赞助不都被退回去了吗？怎么暗的不行来明的？婉棠，你在听在里面，你给我回让我把话说完。赶走！当年的事是我瞎了眼，是我被顾思蒙蔽，我发誓，以后我绝对不会再让你受一点委屈。小童，让他把话说完。裴总，你的道歉我收到了，还有别的事吗？婉棠，我们复婚好不好？孩子不能没有爸爸，我保证以后我会做一个好丈夫、好父亲。复婚？裴总，你是不是忘了，我们已经签了离婚协议，拿了离婚证？那只是一时冲动，不是冲动，是解脱。至于孩子，法律规定了探视丑，你想看孩子，走法律程序。除此外，我们之间没有何须交集吗？连一个机会都不给我。绝情，裴总，3年前你让我喝那些苦药的时候，你陪着顾思瑶买豪宅的时候，怎么没觉绝情？现在说这些已经没有意义了。小童，关门，听见没？赶紧滚！婉棠，我不会放弃的。这姓裴的还真是下血本，这堆东西加起来少说也得大几十万。婉棠，怎么处理？直接扔出去还是叫收破烂的来？扔了可惜。小童，你把这些东西清点一下，列个清单。列清单？你不会真打算收下吧？这点东西就想买你原谅？我当然不收。你列好清单后，联系市里的儿童福利义全数捐赠。记得要福利医院开辟正式受诊证明和胆先信。高，实在是高！拿前夫的钱做慈善，还积了德。那个别拆，厚度估计写了不少酸掉牙的废话，真不看看怎么痛哭流涕的，没必要。你联系方律师，让他把这封原封不动的退回裴氏集团，顺便让方律师带句话，以后裴延伸如果有任何沟通需求，只能通过律师函，不要再来打扰我的私生活。明白，划清界限。转圈，他连碰都不愿意碰一下。裴总，这是方浩洋律师事务所送来同仁快递，说是沈小姐退回来的。他连拆都没拆。方律师还带了句话。什么话？方律师说，沈小姐表示，以后您如果有任何沟通需求，只能通过律师函，请您不要再打扰她的私生活。好，既然复婚不可能，那我就换个方式。告诉他，我要行使父亲的法定探视权，我要见我的孩子。婉棠，但你不能剥夺我做父亲的权利，我一定会留在孩子的生活里。裴先生，这是沈女士同意签署的探视协议，每周2次2室，地点在指定的儿童活动区，期具有月嫂全场在场，不得带物带离贼房。你走法律程序要探视权，我给你，但这是孩子见父亲的、借我生活的通道。我只是想多点时间陪陪孩子，也陪陪你。协议上写得很清楚，探视期间我们不需要有任何交集。好，我签，只要能见孩子。裴先生，今天的探时间还有3分钟结束。婉商呢？她今天没来接孩子，我有几句话想当面跟她说。沈小姐在车里等，她交代过，探视交接由我全权负责。您有什么事可以通过方律师转达。我就过去说一句话，耽误不了几分钟。裴先生，协议规定探视到点即止，您如果强行越界，我会立刻通知沈小姐取消您赛的探视资格。念安，爸爸对不起你们，也对不起妈妈。婉棠，看着孩子，我总想起3年前
如果那时候我没有那么混蛋，如果我们能像现在这样。2小时到了。万堂，我只是想跟你说说话，你连一个赎罪的机会给我吗？探视结束了，裴先生请回。这好像是裴先生刚趁我不注意塞在宝宝包里的。他又搞什么花样？探视协议上写的清清楚楚，不许夹带私货，他当耳旁风啊！万堂，看着孩子，我才明白自己错的有多离谱。给我一个弥补你们母子的机会，我们重新开始。呸！他写这些酸词的时候，脑子里装的是浆糊吗？3年前你是39度高烧，他在电话里陪顾思然笑的时候，怎么不想要弥补？现在看你带着3个孩子过得风生水起，跑来装深情了。他以为只要他肯低头，我就一定会心软。孩子的探权我不拦着，但感情的事儿早就死透了，没有任何商量的余地。干脆利落，这才是我们沈总的作风。以后任何越界的信件、礼物，只有这一个下场。他想做规则内的父亲，可以；想做回丈夫，做梦。念完品牌下个月的线上推广方案，你盯紧一点。还有育儿嫂的排表需要微调，张姐一个人顾不过来，得再加个人手。放心吧，推广渠道打通了，明就能上线。育儿嫂的事儿，我下午就加公司挑人。一切都在正轨上。是啊，是啊，我们的好日子才刚刚开始。感谢各位今天来到念完母婴系列的首场线下发布会。作为3个孩子的母亲，那不是裴氏集团的裴总吗？他怎么来了？还抱着花，还拍，快拍！保安呢？怎么放他进来的？赶紧拦住！万堂，以前是我忽略了你，今天当着所有人的面，我想正式请求你，给我们，也给孩子一个重新开始的机会。保安退下，小童别动。各位方代表，请大家稍安勿躁。念完母婴创立的初衷是为了给每一个新生命提供最纯粹的呵护，也是为了展现女性在任何境遇下都能独立重生的力量。裴总作为商界前辈，能在百忙之中抽空来参加我们这个初创品牌的发会，念深感荣幸。万堂，你明知道我不是来谈生意的。裴总的代表念晚全体员工收下了，希望裴氏集团未来也能像今天这样，多多关注母婴行业的健康发展。小刘，过来一下，把这束花拆了，分给今天到场的每一位带宝宝的妈妈。啊，全部分掉吗？对，就说是念晚品牌送给大家的伴手礼，祝各位妈妈生活如花般纯粹。万堂，你这是干什么？我在跟你说我们的事。感谢裴总特意送来的鲜花，为我们今天的活动散了份彩头。
但我想借此机会说明一下，今天这场子不谈私人恩怨，也不属任何商界前辈。今天唯一的主角是我的3个孩及在座每位信任念婉、为了孩子拼尽全力的妈妈。我们念婉要做的就是成为大家最坚实的后盾。说得好，妈妈们才是主角。绝了！婉棠，你今天这招太绝了！你看这热搜榜，念婉创始人高情商化解前夫逼宫，直接冲上第1了。免费的品牌曝光，不用白不用。底下的评论全在夸你体面格局大，裴夜深这次算是彻底栽了，想拿舆论绑架你，结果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他习惯了高高在上，以为只要他肯低头，别人就得感恩戴德的接着。等等，这评论区的风向怎么有点变了？怎么了？有人拔出裴夜深以前的事儿了。你看这条热评，装什么深情前夫？3年前他给白月光买千万江景豪宅的时候，原配还在家里被逼着喝苦味汤呢。这底下的回复全炸了，都在那个白月光是谁？网友的扒皮速度太可怕了，连顾思瑶的名字都快被牵出来了。火烧到了他最在意的旧情上，看来明铁氏集团的公关部有的忙了。活该，这就叫报应。我倒要看看他那层深情的人设还能 P 多久。汪建是我，竟然往犹太巴那不放把花儿去。不仅如此，他还连夜派人清退了我的别墅，把我赶到大街上。现在装什么深情？他就是始乱终弃的骗子。公关部是干什么吃的？这声明发出去，不仅没压住热搜，反而把火烧得更旺了。撤热搜，花多少钱都给我撤下来！糖糖，你快看，裴彦深这回算是彻底翻车了。顾思瑶反咬一口，他的公关团队越洗越黑，现在全网都在看他的笑话。狗咬狗罢了，与我们无关。沈小姐，我已经确认过了，目前所有的舆论焦点都集中在裴彦深和顾思瑶的账上，我动用点关系，确保你和3个孩子的词条被完全屏蔽。这场风暴挖不到。方律师，只要孩子不受影响，他们怎么闹都随他们去。裴彦深这就是活该，当初怎么对你的，现在全棒在他自己身上了。他现在的处境是他自己选的，我们只是需要好自己的清就行。裴彦深那边挖不出新东西了，顾思瑶也闭门谢客，现在唯一的突破口就是前妻沈婉棠。请问沈婉棠女士对裴彦深和顾思怡彻底决裂有什么看法？顾思怡控诉裴总无情，沈小姐作为原妻，是不是早就知道内情？你们复婚的传闻是真的吗？沈小姐一直不出面，是不是心虚？麻烦让她出来回应一下。回应个屁！你们有病吧！大清早的在居民楼下，里面住着3个不到1岁的婴儿，吓到孩子，你们谁负责？我们只是想求证一下豪门恩怨的真相。豪门恩怨，出门走高去裴氏集团大楼，少来这沾边。保安队长吗？我是8栋业主，现在有群不明身份的人堵在单元门和地库，严重威胁业安全。限你们3分钟内拉警戒线，划出禁警派区案，我连你们也一起告。楼下的那帮狗才跟疯了一样，非要逼你站队报。裴彦深和顾思瑶狗咬狗，凭什么把你拉下水？随他们去，我不出面，他们拍不到东西，自然会走。不行，不能让他们这么嚣张。是绅士，针对楼下偷拍和围堵的记者，律师函我已经拟好并公开发布了。顾新蛋那人我也施压了，保安正在清场。听见没？方律师办事就是靠谱。糖糖，咱们才现在怎么靠谱？发声明就是接招，接了招就会被卷进他们的烂账里，那就任由网上那些人瞎猜。对付喧嚣，最好的办法不是比谁声音大。你拍这个干嘛？好了。我靠，糖糖，你这招绝了！
前夫说先和小三撕的昏天黑地，姐自美丽带娃，这3个宝宝也太可爱了吧！谁还关心渣男的破事儿？放过单亲妈妈吧，别去打扰人的岁月静好。风向彻底变了，大家都在骂狗才缺德，楼下那帮人估计顶不住舆论压力，马上就得撤。我早就说过，我和裴燕深已经是2个世界的人。哎，这个摊子总算翻篇了。对了，糖糖，下个月就宝宝们的周岁生日了，这可是咱们脱离苦海后的第一个大日子，必须大特办。好，听你的，好好办一场。大家吃好喝好啊！今天咱们3个宝贝周岁，必须热闹闹的。外头，我错了，这不是裴总吗？怎么当众跪下了？那3年是我混蛋，你发着39度的高烧，一个人在求我回去，我就在陪顾思瑶。你每月拿着3000块钱精打细算，还要被我逼着喝那些商务药，全都没管过。我今天给我把最后采资机会，让我补偿你，补偿孩子们，好不好？裴燕深，你是不是有病？今天孩子周岁，你跑来玩道德亚这一套，你以为你跪跪过去那些恶心事就能一笔勾销了？小童，退下。文章，你愿意原谅我了？裴先生，今天我允许你进这个门，是因为探视协议上写着你有作为父亲探望孩子的权利。我扶你起来，是不想让我的孩子们在周岁宴上看到他们的生理学父亲像个无赖一样瘫在地上，这太难看了。你刚才说的那些亏欠，我早就用内衣买断了。你今天就算在这里跪到死，也只是感动了你自己。一点小插曲，让大家见笑了。宴会继续，敬大家。万涛，我知道过去3年混蛋，我忽视了你，我把名下所有的股份、房产都转给你，我下半辈子的机会，哪怕只是让我重新追求。裴燕深，你是不是所有的伤害只要标上价格，认错我就必须感动的痛苦原谅你？不是的，我是真的知道错了，我不能没有你和孩子。3年前，我每个月拿着给的3000块生活费，在一线城市连买菜都要精打算，而你转头给顾思买了1000万的将近，我发烧烧到30度7，一个人躺在家连水都喝不上一口，给你打电话求救，是你和他开怀大笑的事。那3年，亲手把夫妻这条路给挖断了。今天让你来，是因为你是3个孩子父亲，探视权我一直给你留着，以后也不会拦你。孩子可以有你这个父亲，但我沈万涛不需要一个丈夫，更不需要你迟来的补偿。行了，话都说得明明白白了，咱们去看看宝宝们该切蛋糕了。可算结束了。你刚才在大厅那番话说的太痛快了，我看裴燕深这张脸灰白的跟什么似的，他这回算是彻底死心了。他死不死心跟我已经没关系了，这段烂账今天算是彻底清了。也是，咱们现在有钱有娃，谁还稀罕他啊？你在看什么呢，这么神？之前做的那个母婴账号数据跑得错，明天开始我要把重心放回工作室上了。对啊，搞钱才是正经事儿。我跟你说，就你这几天涨的粉，好几个商务都在找我打听你的报价呢。那就把资料整理一下，明天我们开个会，筛选一下合作方。走吧，带孩子们回家，明天还有硬仗要打。500万，首年保底，只要沈小姐签了字，款项明天上午就能打进工作所账户。方律师，麻烦您过一遍。李总，这500万买的不是联名，是念婉的命。第4条，贵和贵要求占股51%。第7条，重大决策一票决权，还有附加条款，跟念婉合伙50%意味为绝对控股。千少姐随时会被踢出自己的。好家伙，500亿想把我们连盆端走啊！沈小姐，背靠大树好乘凉，我们给念婉提供的渠道和给念婉工作的这10年都不得走，不好吗？3000签，人人用每个月3000块的所有施胡特买春言和自由。从那以后，我就发誓，绝不让任何人控股。念婉之所以有今天的热度，是因为她代表了独不妥协的女性力量。如果我今天签了你的附庸，念婉的品牌人格就死了。任小姐，还商场喊不是号，拒绝我们，你可能再也接不到这么大体量的单子。大品牌的法务部可不是那么好说话的。第一，不让股，只谈利润分成，你们3。第2，牌命名权和决权100%归我。第3，联名产品必须印上念婉的独立 logo。我连1亿的离婚协议都能干脆利落的签，500万的卖身谈心结不能接受，能总觉得慢走不送。我来之前说你是个刚离婚带3个孩子单亲妈妈，好孽！看来他们大错特孽。你的硬气保住了念婉的价值，按你的底线，我让法务处理合同。合作愉快。
万堂，你太牛了，那可是500万的诱惑啊！你居然硬生把主权抢回来了。因为我知道自己真正想要什么，钱可以慢慢赚，但骨头不能软。今晚必须庆祝，叫上张姐，咱们开香槟，不醉不归。我要让全世界都知道我们万堂站起来了。好，今晚听你的。为了念晚的第一个大单，为李总监在谈判桌上辛苦服的签字。万堂，你掐我一下，我怎么觉得像做梦呢？这一年过得太魔幻了，从你在医院查出3胞胎，到咱们烧了裴艳生那封破求和信，再到后来，你居然真的靠此拿下要打赢娱乐商务。是啊，1年了。小童，你知道我今天签下名字的时候脑子里在想什么吗？想什么？想今晚吃顿好的？我在想3年前，那时候我每个月只能从裴艳生那里领3000块生活费，钱会匀逼我喝那些伤胃的苦药汤，我疼得整宿睡不着，连买盒进口胃药都要精打细算。那1亿的离婚款是裴家欠我的青春损失费，是买断过去的账。但今天这份合同不一样，从不再是那个连买罐奶粉看到人脸色的裴丽台，是3个孩子妈妈。这笔钱是我沈万堂自己挣来起，以后我们自己赚。对，以后我们自己赚，让那些看扁你的人都坚决去怕。你真的走得很远了。小童，啊，怎么了？资料整理完了？你不对劲，从刚才喝完第2杯酒开始，你就一直在看手机，出什么事儿了？哎呀，能有什么事儿？就是我妈催短信，烦死人了。你在撒谎。万堂，你今天怎么突然八卦起来了？我能有什么事儿？就是最近太累了，没休息好。小童，我们认识这么多年了，你撒谎的时候，左手大拇指总是习惯性的抠食指。真没什么。半年了，小童，从我查出怀孕到离婚，再到现在工作室步入正轨，这半年你几乎把所有的时间都扑在我身上，陪长几长着，帮我谈合作做，找月嫂。可是你那个喜欢的人呢？你已经半年没有提过他了。提他干嘛？早就不联系了。本来也就是个没结果的事儿，我早就放下了。放下了？刚才看手机的时候，为什么会露出那种表情？那种想回又不敢回，最后只能强行按灭屏幕的表情。小童，你是不是为了我故意冷落了他？晚上你胡说什么呢？我怎么可能为了你放弃自己的感情？我是那种人吗？我就觉得他不太适，所以没怎么联系了。不合适。半年前你还跟我说他是个很细心、很懂你的人，怎么我一出事儿他就不合适了？我知道你心疼我，这3年我在裴家过的是什么日子，你比谁都清楚。我离婚，我怀3胞胎，你怕我一个人撑不住，所以你把自己的生活按下暂停键，全心全意的来帮我。万堂，你不知道，他一直在等我，可是我不能在这个时候走，你一个人带着3个孩子，还要怕你撑不住啊！傻瓜，我怎么会撑不住？我又有钱，我不再是那个在裴家连3000天生活费都要精打细算的沈婉堂了。可是我就是不放心，你总把什么事都憋在心里，自己一个人扛，我怕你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小童，你已经帮了我太多了，这半年如果没有你，我走不到今天。但是你不能为了我把自己的幸福搭进去。婉堂，小童，现在轮到我来撑你了。明天你就去找他，把这半年的事情原原本本的告诉他。如果他真的懂你，他会理解的。可是工作室那边，工作室有我还有李总他们，你放心，我应付得来。你现在唯一的任务就是去把你的幸福找回来。好，我听你的。小童，看着我，这3年，从我每个月只拿3000块钱生费在裴家熬日子，再到我查出逼出3胞胎，拿着1亿净身出户，最难的时候，都是你一路陪着我扛过来的。
你说这些干嘛？我们是姐妹，我不帮你谁帮你？那个渣男不干人事，我总不能看着你被他们欺负。正因为是姐妹，我才不能继续心安理得的消耗你。现在我还有张这个金牌月嫂帮忙，3个孩子也都健健康康，我的生活已经彻底稳了。这份友情不能总是我在索取，现在轮到你去过你自己的日子了。稳什么稳？那是3个孩子，不是3只小猫小狗，你一个人带他们，万一有个搭把手的人都非累垮不成？我绝对不能在这个时候走。我雇得起最好的团队，我也能做他们唯一的借口。什么时候给我收拾的行李？就在你刚才去洗手间的时候，我不光收拾了行李，还替你做了一个决定。你让他来接我了？他在楼下路口等你，机票我也帮你们看好了，明早第1班。晚上我舍不得你，我怕我走了你一个人撑不住。我撑得住，去追你的幸福，不许再犹豫了。你要是因为我错过了他，我这辈子都会原谅自己。晚上有事随时给我打电话，随时。快滚吧，别让人家等急了。原来，即便身边没有伴侣，没有小童时刻守着，一个人带着孩菜往走往前好，也挺好，真的很踏实。慢点吃，没人跟你抢。张姐，你安的米糊好像有点凉了，麻烦再热一下。喂，哪位？晚唐，是我，思瑶。我们之间没什么好说的。别挂，晚唐，我求求你借我点钱好不好？我现在真的走投无路了，那却在我……顾副小姐，你找错人了，我不是慈善机构，更不是你提款机。沈婉，别逼我！你现在给我收拾水器没事了吗？你那3个孩子身世要是让狗仔知道了，你猜他能卖多少钱？顾思，你是不是脑子坏掉了？你什么意思？我孩子的身世，我从来没有隐瞒过。你想去卖给狗仔？好啊，去吧。不过我提醒你，敲诈诈勒索罪名可不轻。你现在已经是敲诈勒索，再猜你下半辈子要在哪里过。这是我们最后一次通话，以后别再打了。方律师，刚才顾思瑶打电话来，试图用孩子的身世勒索我，录音我发给你了，麻烦你备个案。如果他有任何实质性的动作，直接走法律程序。收到了。方丽方时收到录音。因敲诈他吃不了兜着走，不过看他现在的处境，估计就是虚张声势。我知道，他现在连脚接都没了。对了，沈小姐，还有件正事要跟你说。什么事儿？最近有假投资机构盯上了念婉这个品牌，对你们商业模式很感兴趣。好，麻烦方律师帮我安排一下时间。晚唐，这是鼎盛资本发来了的投资意向书，他们对念婉的增长数据很感兴趣，给出的估值也很诱人。鼎盛，业内顶尖的机构，他们看中我们，说明念婉的价值被上认可了。但条件很苛刻，他们要求出让40%的股权，并且要派出财务总监和运营主管，实质上是要控股。40%，还要接管运营，这哪里是投资，这是要买断我的心血。我分析他们的条款，这不仅是压价，更是想把念婉变成他们资本运作的棋子。一旦他们控股，你将失去对品牌的绝对控制权。我花了3年时间，才从那连3块生费都要看人脸色的牢笼里挣脱出来。我绝不可能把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自由再交别人手里。我明白，但鼎盛的资源确实能让念少很多弯路。我们需要资金，但底线必须守住。资金可以再找，但控制权寸步不让。方律师，帮我约他们谈判，我要让他们知道，念婉的价值不是他们能随意拿捏的。沈小姐，我们鼎盛给出的估值已经是业内最高了，40%的股权换取我们全方位的资源支持，这笔买卖你稳赚不赔。你可能没仔细，念婉过去半年的复购率达到65%，用户粘性远超同类品牌，这靠的不是资本堆砌，而是品牌信任。数据是不错，但没有资本的推波助澜，你们很快就遇到瓶颈。我们派驻高管也是为了帮你们规范化运营，实质上剥夺卓中，创产军团决断，这不符合两化行例。方律师，我们是真金白银砸进去的，总得控制风险吧？李总，您看中的是念婉的潜力，而这份潜力的核心是我和我的团队对品牌的绝对是把凑。沈小姐，年轻人有冲劲儿是好事，但别太固执。没有我们的资金，你们能撑多久？我能从一无所有走到今天，靠的从来不是15股权，这是我的底线。经营决策权必须完全保留在创始团队。15？这不可能！既然李总觉得不可能，那我们今天就谈到这里。
我相信市场上能看懂念婉价值的，不止鼎盛一家。等等！终于，我不再是那个只能依附于人的沈婉棠了。沈女士，鼎盛资本的法务已经确认过所有条款，15%的股权换取5000万的 A 轮融资，并且保留都绝对控制人，只要签下字，资金明天就会到账。签了字，这算成了？从今天起，你不再是那个拿着1亿顶级的认坑款的念婉品牌的真正创始人。合作愉快。合作愉快，沈总。你来干什么？别来公司丢人，我没空吃你做的那些东西。燕山，你快看这个！别闹！丢人！废话，你沈婉棠不赢谁赢？老娘在三亚都替你高兴。等我回去，必须开香槟庆祝。师傅，去半山别墅。妈妈，爸，妈妈回来了。念念，熊熊不吃早饭，你自己吃。妈妈，今天幼儿园有亲子活动，你会来吗？慢点吃，没人跟你抢。妈妈今天有个重要的会，可能……妈妈又运动会，你也没来。妈妈今天哪儿都不去，会让方律师替我开，亲子活动给我撒载丢脸，习惯了。再说今天去的是国际幼儿园，家长非富即贵，我不能给我撒载丢脸。缺父爱，苏念安小朋友加油！妈妈，我们第一！我看到了，你们太棒了。妈妈，为什么我是最佳坚持奖？因为你摔了一跤还能爬起来继续跑，这就是坚持。那我为什么是最佳新奖？沈婉棠，真的是你？林佳，你怎么在这儿？我儿子在上托班，我倒是你家3个宝贝也在这个幼儿园了。你现在可是名人了，念完母婴的广告都打到我们预产检，今天终于碰上了。你比3年前状态好多了，还在离婚，我真怕点，都怕你撑不住，撑不住也就是我的底气。对了，裴艳婵她后来有没有再纠缠你？探视权一直正常行驶，每周2下午。除此之外，她就这么安分，我从来条款她卡得死死的，孩子的说了不算，我的事更不着急。念完小朋友觉得他的落魄是我的钱吗？顾小姐，你找错人了，我不是3个孩子过得很好，仅此而已。婉棠，是我思瑶。喂，哪位？别挂，你些真的走投无路了。你那3个孩子的身世，你猜他们能卖多少钱？妈妈，我有个问题，为什么别的小朋友都有爸爸陪，我们只有妈妈？因为你们的爸爸有他自己的生活，妈妈有妈妈的生活。虽然你们不常和爸爸对你们的爱是别的小朋友的3倍。3倍？为什么是3倍？因为妈妈有3个宝贝啊，对念平是1份，对念婉又是1份，加起来就是3倍的爱。我懂了，就像我们吃蛋糕，一个人的人，妈妈要给3块。方律师，收到录音了。收到了，沈小姐放心，签稿有更是要你说。我知道，他现在连搅局的资格都没有了。对了几家投资机构盯级这个品牌，还有件正事也很感兴趣。不一样。感情，你才30岁，总不能一辈子。沈婉棠，生日快乐！以后的日子只会更好。裴总，董事会那边又催加油机和注销赶考了，跟考了。知道了，放那儿吧。这是沈小姐吧3者6选区好没事。市场国家监察教会案上映，7月21号孩子们更很期待。他们鼎盛资本发有投势股权，他们看中我们就有点监管，并且他那念网才运营主管，实际上是要控股。我以为只要我坚持，只要我不断的示好事、道歉、送东西，可3年了，他一次都没有。每回谈事他都不在场，只有张姐带着他进来。念念安，爸爸，我自会，妈妈教过我。爸，念平，你在外面废话妈妈不买我。爸爸的跟你专属伙伴，爸爸，等我终于想参与为首。张奶奶说开始后不能说错话。张奶奶，你看我拼命。裴先生，有什么事？他们平时会提起我吗？孩子们还小，对爸爸的概念不太清过。为什么别的小朋友的爸爸会来接放学？沈潇小姐跟他说，每一个人的家庭都不一样，但爱不是真的。裴先生还有事。裴总，您多保重。沈小姐，您的定。林伟3年有4万存下的4万期，是我当时唯一的解救了。沈小姐，是大姐来的，那么你看着我张望，方律师，帮我个忙。有赵康卡面有4万期，徐人间至中无日，备注10人。来，我们继续讲故事。
刚才讲到小兔子找到了胡萝卜，对不对？